就是来自老挝，来到这里就非常的兴奋，就是看到了比较很特别的建筑，就是建筑非常的漂亮，而且跟我们国家的风格完全是不一样子的，所以就是对我来说就是开阔了我的眼界，所以就感觉特别开心。我感觉建筑很漂亮，还有感觉很有意思。这是我第一次来河北，我希望就是以后有机会再次来，就是感受这边的文化，这边的历史。